各位学员，大家好，我是高焕堂高老师，再度感谢您来到我的课堂上。现在我们要继续的来讨论我们的策略三，就是我们的这一个建立中间件，就是我们的这个策略之三那我们就是要跨自己的平台。跨自己的平台，然后呢，追求呢这个普遍性。那刚刚我们已经把这个跨自己的平台，就是跨平台这个跨平台呢加上这个跨这个 client 端。把它加起来了，然后呢，来达成我们的普遍性，那这就是我们的策略三。那为了达成这样子的跨 client 端又跨平台来实现普遍性，那我们就得出了，我们寻找了这个新的事实，发现呢，建立中间件可以达成这样的一个目标。就是所以我们的策略三的一个真正的手段，真正的 action 就是建立中间件。那这个目前呢，虽然没有完成完全的实证，但是很多的新的数据事实呢，发现我们越来越有信心越来越发现呢，我们的很多事实呢，越来越支持呢我们的假定。越来越支持我们的假定，所以我们继续走这一条路喽继续的有信心的走下去喽。所以我在这里一样再帮你做一个简单的铺垫。所以呢，这就是我们现在所依赖的这个假定就是如果呢有这个跨平台性，而且呢又能够跨客户端，因此呢我们就拥有普遍性。好，那这是我们的这一个假定。那在基于这个假定呢，我们就得出这一个手段喽。这个手段呢，一就是取得接口的制定权，第二个呢，提供通用性的接口。那这个怎么出来的刚刚呢，在上个小回合当中有说明了，是透过这个 mapping from vision to reality 而找出来的。一个通用性接口的概念那从通用性接口的概念再引申出来，我们去 study 去探索的结果呢是做中间件这是我们这样推论出来的这是从这个假定引导我们去找出未知的这个通用性接口，然后去 study 这个通用性接口的相关的事实，因此呢得出一个结论在这个行动如果建立中间件，就可以呢达成我们产品的普遍性这样的一个目标这是goal 或是这是手段这是 how to 或是这边是因这边是结果OK。好，那我们的这一个通用性接口就是长成这个样子，这我们在上一个小回合呢也帮你做完整的说明了。那这个就是针对 client 端的针对 client 端的这个通用性接口通用性接口，那么这一个是针对这个 T 的这 T1 T2 这个 TN 点点点，那这个是针对 T 的通用性接口，这个是针对 client 的通用性接口，那这个我们称为叫通用性接口的一个结构一个结构。所以那这是你看这个 C1 C2， 然后这边是 T1 T2， 然后都经过这个通用性接口还有这个通用性的接口那这一个就变成我们的通用性接口所构成的一个框架。那这个框架呢
其实就是我们的再来要建立的一个中间件，就是这样的一个形成的，那它也是一个框架。好，那因为它主要的就是提供的通用性接口，所以我们称为是中间件，它建立在担任中间的一个沟通的角色沟通的角色然后这个中间件呢就是这边会有越来越多有很多的这个一然后有很多的 I 这 IP 这个是 IO 这是 IM 有很多这个 I 那也有很多通用性的 client 的，那么这个是给这一个 T 的，那这样子整个过程呢，一个就我们称为叫做中间件称为叫做中间件。好，那我们的中间件就简单的用这样来描述这一边来讲就是其实来讲真正的中间件这个有很多个，只是我们在表达的时候我们只用一个来代表，所以呢这个表示呢背后还有很多个背后还有很多个表示呢，这边还有很多个接口，那还有很多的接口，只是我在这里呢是用一个来代表，一个来代表，那这个叫中间件接口，或者叫做通用性的接口，那这个是给 client 来用的然后呢这边是给这个 T 用的给 T 的，那么这个 T 呢可以接到别人的平台，那这边呢是可以接到自己的平台自己的平台 OK 好，那这一边就是变成两个接口，一个通用性接口是对 T 的，一个通信口对 client 的 OK 好，那这边当然是用的是自己平台的 client 接口那因为同一个颜色就都是自己人所以就比较没关系 OK 重点是在于这个对 client 一个是对 T 的这个接口，那这个称为一个中间件称为一个中间件，那提供的是通用性的接口通用性的接口在这里。好，那通用性的接口呢能够扩大应用的范围，拥有普遍性，能够呢跨客户端，所以可以增加用户量，因此呢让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个产品呢这个拥有足够的这个普遍性 OK。 所以以上进行的是假设否证的思维过程，接下来我们将转为实证咯我们先上面的话是做减法的，一直从很多的复杂的假定当中我们来做删减，所以它是一种减法的过程，接下来呢我们要把它做细腻做加法的过程好，那我们现在就继续看下去咯。中间件我们来实证一下，看看这一个中间件的跨平台的效益是不是真的能够实现咯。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没钱就改版，改版就有钱 OK。 所以我们这里说这一个有了中间件之后可以确保自己平台的变动自由度变动自由度，让自己的产品版本呢不断的升级之中，继续维持自己产品的高度变动自由度这个都是可以做得到的就是我们中间件的这样的一个实际的一个实证，就是实际的效果那都是你达到这个美好的状态，那这个状态呢都是在除了创造我们自己的独特性之外，也不断的来实现我们的这个普遍性，因为能够让自己的产品在对自己的一个对自己内部的这一个模组的能够跨自己模组的平台，那么又能够有独特性，那这个本来就可以保护我们自己的平台的一个变动自由度 OK。 所以达到的就是没钱就改版，改版就有钱 OK。 好，那这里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一个我们自己的平台那么不断的更新，不断的更新好，那我们需要有这一个让我们的平台呢能够有变动的自由度，因此呢我们需要有一个中间件来实现
中间件对自己平台的一种跨平台啊，就是让我们的中间件可以呢适用自己的一个啊版本一啊，然后呢啊版本二啊版本三啊等等的一直下去，就是让我们的中间件能够跨自己的平台。那我们的中间件又提供的一个通用性的接口，所以呢可以有很多很多的 client， 非常多的 client， 非常多的应用啊，扩大应用的范围啊，都能够来跟随着跨平台啊。那这样子的话，让我们的产品那、啊、就会有更普遍性啊，普遍性就是跨自己的平台，那透过中间件来跨自己的平台啊。所以呢这边在说明的是啊，让自己的这里的其实是指的是平台，让我们自己的平台版本不断升级之中啊，维持我们自己平台的高度变动自由度，让我们自己的家人可以不断的对我们的平台做创新啊，展现出我们啊的自己产品的独特性啊，就是说因为我们这里可以不断的改版，不断的改版，那么不会影响到他们，所以呢他都可以跨不同的版本，所以呢啊这边的啊 client 还有地头蛇的 T 都可以跟这边的不同版本搭配啊，所以呢让我们这边的版本可以很自由的改进啊，自由的创新，产生这个独特性啊，这里的意思是这样子的。所以呢让我们的自己的平台呢能够没钱就改版，改版就有钱啊。做法呢就是把自己的平台 EIT 的啊，就是啊建立出一个啊，建立出一个这个中间件来把我们的自己平台 EIT 的啊，自己平台 EIT 的 OK 啊，设计一个新的平台，就是啊新的中间件，然后里头包含的是 E and I， 然后规划这个 T 来包容自己的自己的平台的一个版本的变动，就是啊把自己的平台 EIT 的啊，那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啊关内的居民，我们关内的居民就是我们的平台，我们的平台，那我们就设计一个万里长城啊，那来保护我们关内居民的一个变动自由度啊，是这个意思啊。所以我们设计一个中间件来保护我们的平台，就等于我们设计一个万里长城来保护我们的关内居民的一种自由度，跟安居乐业一样的道理啊。那么无论是跨别人的芯片平台，或者是跨 Android 的大平台，或者跨自己的平台，就是啊维护自己版本的更新的这种变动自由度啊，其实呢目的都是在确保啊自己的变动自由度不受别人的平台呢来，或者是自己的平台啊的来束缚啊，来这个给我们的枷锁。我们想把跨平台呢就是把这平台给我们的枷锁把它删除掉啊，那这种自由度意味的也是一种系统的稳定性，就不因别人的平台的变化而变化 OK。 那这里就是确保自己变动的自由度，等于是让自己的产品得到稳定性啊。拿四合院来当做一个比喻呢，这一个啊平台呢就是四合院的围墙，API 就是门口啊，四合院的围墙的主要用途呢就是啊把坏人挡在四合院之外，然后呢保护这个院里头的人的安全啊跟自由度啊。因此呢开发框架啊跟制定 API 是这个一个家庭的任务，所以呢是由员外来出钱来建四合院的啊，那他目的就是要建个四合院来把这个坏人挡在四合院之外，然后来保护我们自己啊家人啊，这是四合院内部的这个员外以及家人的一个啊安居乐业啊好好睡觉的这个自由度啊，不受外边的干扰啊。
好，那这是刚刚有说过的万里长城呢，API 就像山海关，所以万里长城有两项用途呢，一个是这一个用来防止来框住塞外的居民啊，然后呢号令关内的居民成为强势的王者，第二个呢是把这个塞外的这一个扰乱的力量，就是军队的入侵呢，把它挡在这一个外边等等的。因此呢，开发框架制定 API 就是汉武帝、秦始皇的责任喽，因为他要透过万里长城来保护这一个关内居民的变动自由度，所以呢，我们是透过这一个框架，也就是中间件，来保护呢我们平台的这个变动的自由度，保护它的变动自由度，也就让它没钱就改版，改版就有钱。其实呢，当它的变动自由度很高的时候，就等于是这个中间件能够跨这个平台喽。所以跨平台的意思，其实就是等于呢，在提升这个底层的这个平台的变动自由度变动自由度，OK。所以这种称为叫做跨平台。当它能够跨这个平台的时候，也就是这一边的没钱就改版，改版就有钱就 OK 啦，OK。所以它是一体的两面，所以很多人都以为只有强者才能制定 API，其实不是它只要是这一个是像建立个四合院那是因为它的员外的力量抵不过外边，所以干脆弄一个围墙把它堵起来所以呢，其实在秦国的时候它这个跟北方的强敌比起来，秦国并不是最强的因此呢，这个弱者呢来做这个围墙来防御这也是一个好的方法，好的方法。所以呢，并不是强者才要制定 API，才要写这个中间件，其实弱者才是要创造这个中间件来保护自己，那么强者也是要的，OK？再来，中间件的跨客户端的效益。刚刚所讲的是跨平台，就是跨平台端的这个效益，依赖的是这一个 I 这种接口。那这一个中间跨客户端的效益，依赖的就是针对 client 端的像 CI 这种接口这种接口所以呢，这个接口呢就是这样子的这是 CI，那么这边有这个 I 是对 T 的这是我们的 I，这叫 CI，OK，所以它的用意就是扩大应用的范围，增加这个用户量。所以在产业里头，并不是每个厂商都会有足够的主导权来定 API，所以做中间件，那么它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它必须妥善的提供通用性接口。那这个通用性接口呢，有很多是业界的标准接口譬如说这一个 Servlet，或是这个 socket 等等这个通用性的接口，因此呢，能够扩大应用的范围，来提升普遍性。譬如说我在上次的讲义里头呢，有做一个叫 Android 的电视，Android 的电视机，那么它里头呢提供透过这个 IJT 来提供一个这个通用性的接口叫 Servlet。那么，因此呢，因为它是一个通用性的接口，所以呢，全世界所有的浏览器，无论你是什么手机，只要能够跑浏览器，都可以来访问我的电视机这个 iOS 也可以，Win 8的这一个，只要有跑浏览器就可以了。所以，因此呢，所有的手机都可以来跟我的产品对接，因此呢，让我的产品呢，既有对客户端的一种通用性，也有普遍性，那就透过这个通用性的接口来实现的来实现的，OK，那就是在这里，就是通用性的接口就是因为我们如果自己提供特殊的接口，那么别人的 client 可能不想用，不想用那所以呢，我们就用业界标准的通用性接口。那么很多 client 就会来用，所以提升了
我们整个产品，包括我们这个模块的这种对客户端的普遍性啊，对，就是所有的客户端都能够普遍的跟我们对接，这叫做对客户端的普遍性。那我们就是中间件里头呢，很重要的任务就是提供通用性接口。那拥有通用性接口还要有独特性啊，因为自己的平台呢，我们可以啊呈现这个差异化，就是提供差异化的 API 啊，也就是展现出我们的独特性。那么这个在商场上呢，可以让我们的产品更有竞争力。但是我刚刚所提说过的啊，那这一个有些啊这一个企业并不是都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啊，来提供这个独特性的 API。 意思就是说，你如果提供独特性的 API， 可能反而变成没人用啊这样子的。虽然有差异化，但是没有人要跟我们搭配，那也是啊这一个得不偿失。所以呢，这个啊通用性兼顾独特性，独特性呢兼顾通用性啊，两个要能够同时考虑，才是最好的架构设计啊。所以在规划中间件的时候，除了提供啊共同的 API 之外，也要考虑我们平台的独特性啊，就是让两边呢能够均衡发展。因为完全的独特，那么可能没有 client 可以享用，那如果完全是共同的，那我们没有竞争力啊，没有独特性啊，这样子的。所以呢，我们在谈这个架构设计的时候，在谈中间件的时候呢，我们都会由这个中间件来提供一个通用性的接口啊，然后呢再提供一个自己独特性的一个啊部分啊，独特性的写在这里，提供一个独特性的接口。那么这一个 client 可以选择，他可以选择通用性的接口，他也可以选择独特性的接口，但是两者呢都可以通到我们的平台。所以这是我们自己的平台，这是我们的平台。那一个是接到这个通用性的中间件，一个是接到我们独特性的中间件。所以中间件呢啊可以有两套，可以有两套。那么当然你也可以把这边合起来变成一个啊整合的中间件，那么你可以分开两个中间件，一个是通用性的，一个独特性的，那它都来自于呢要提供这个接口是不一样的。那背后呢其实都用到自己的平台啊，用到自己的平台啊，那这个是让大家可以去选择，你要独特性的服务就用这边的 API， 你要通用性的服务就用这个 API 啊，都是可以的。 OK，那么跨自己平台的中间件就能够兼具这一个通用性以及独特性咯啊，那这样是一个完美的。那么通用性的还可以跨客户端啊，通用性的还可以跨啊这个啊，独特性也能够提供给客户端更多的选择啊。所以呢跨自己平台的中间件，那么也加上这一个中间件也能够跨客户端的啊，这个中间件，然后呢两者兼顾啊，就是这个中间件呢啊要跨的是自己的平台，也有跨 client 端的，还有呢它兼具的通用性跟独特性的服务，这才是一个完美的啊中间件的架构设计。好，那我们就先休息一下咯，待会继续。